人生哲理的句子。人生如同一杯茶，只有慢慢的品味，才能品出它的味道来。人生如同一首诗，只有反复的咀嚼，才能读出它的意蕴来。人生如同一首歌，只有静下心来，才能听出它的律动来。人生的道路是何其的漫长，在这漫长的人生道路之上，唯有不断的求索，才能真正的感悟到人生的真谛。人生似树，只有删除了遗憾与悔恨的繁枝蔓节，才有属于自己的天空。人生的上半场打不好没关系，还有下半场，只要努力。人生如寄，一切都将过去，没有人能在岁月的苍穹里划一道不灭的痕迹。不管你是意气风发还是平淡落寞，都将被搜罗在历史的尘埃中。流云过千山，本就一场梦幻。